广达文教基金会鱿鱼艺计划在南投县推动已经四年了，而德兴国小连续三年申请到鱿鱼艺计划，借此让师生有机会看到世界级艺术家作品，并更进一步希望把艺术推广到家庭与社区。从第一年到第三年呢，德兴国小一直把这个计划呢当成是课程教学艺术深耕的延伸。我们不但把名师名画引进校园，也让名画在校园里面呢，透过老师的教学呢，让孩子们呢一起进行创作。那这一次特地邀请我们的家长呢进到校园里面来，我们希望呢不但校园里面呢充满的艺术气息，也能够把艺术的这个氛围呢推广到我们的社区家长。议员曾正言表示，透过鱿鱼艺计划能够提升学生的视野，期盼乡亲能够把握良机前往观赏，充实个人的艺术涵养，让我们德兴国小的学生能够欣赏到这么好的这个佳作，也是提升我们的学生的视野。那希望我们的所有的这个内陆还有我们的南投市的乡亲能够来把握良机，来看我们这个米勒美好的这个特展，也是相当的漂亮，提升了我们的学生的文创，不管是静态动态都是有它的力学，它的美丽。透过展览让学生们都能悠游于艺术之中，更落实艺术生活化与生活艺术化。议员赖燕雪认为，透过展览能开拓孩童的视野与国际观。我们知道米勒大师呢是法国非常知名的一个艺术大师，能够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展览，让我们的学生能够悠游于文化艺术气息当中，进而潜移默化落实到我们的日常生活。所以我们最常讲的艺术生活化、生活艺术化，就在今天的活动当中呢，由此可以洞悉场景。这当中呢，也让我们的学童除了重视我们的品德教育之外呢，也能够让我们的学生发挥他的一个创造力跟创作力，透过画作的一个导览跟解说，也让我们的孩童有不同的一个国际观跟视野。学生也有条理地向大家解说各幅画作，让民众更能欣赏了解画作。在诺曼底送牛奶女工，米勒以粗壮的线条来画这位女工。你们看这一条线，你们知道这一条线是干嘛的吗？这一条线是要维持平衡，并不是要让这个牛奶壶掉下来的。透过米勒的画作，感受他对土地所呈现的真实情感，除了提升艺术涵养外，也期盼唤起学生珍惜尊重大自然，提升对本土人文的重视与环境关怀的厚度。民意新闻林佳慧南投采访报道。